闽南话打呼，应该安怎讲？安怎写？华内容是从教育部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释义打呼，熟睡时发出很大的鼻息声。里花人无财，花低无台。会打呼的人没有钱财，会打呼的猪不杀，用来嘲笑会打呼的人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